袁了凡先生35岁遇到了云谷禅师，命运就转过来了。啊，这是非常明显的例子。他把他一生转变命运这个事实真相，啊，写成文章流传给后世。他是教训儿子的。啊，流传给后世，可能他都没想到。流传后世这个功德太大了。啊，他现在知道了。我们要能体会到。行善，行善，影响的面越大，影响的时间越长，福报不可思议。啊，这个福报就是三种：财富、地位、聪明智慧、健康长寿。来得及，好好去修啊！啊，命是能转得过来的，啊，要如理如法，那是真实的功德，真实的国王。如果投机取巧，啊，争名逐利。用种种巧方法啊，使别人尊敬你、恭维你啊，你取得财跟地位都不是正义啊，违背正义。果然你能得到了，那是什么？是你命中有的。命中没有，用非法的手段得不到。这个要知道。啊，必须真干，实至名归。啊，你自己得到之后，你的心很踏实。你生欢喜心，你会更努力为一切众生服务，你不会为自己啊，为自己明文利养，纵然得到了，到最后还是失败的啊，保不住，死了以后堕三途，那就苦了，不值得了。啊，人用心一定要真诚。对于名利要淡薄。啊，对于善行多做，有机会要多做。利益众生的事情，啊，没有机会，不必去攀援；有机会，一定认真努力把它做好。啊，真正发这个心，你本来没有这个机会。佛菩萨给你制造机会
啊，祖宗之德加持你，让你遇到这些机会，不是自己去找的。